日前传出北韩派兵援助俄罗斯的消息，也有士兵影像流出，但是有情报指称18名北韩士兵落跑，原因竟是被丢在荒郊野外，没有粮食，饿到受不了。2天后，就在60公里远处发现这些失联士兵，而被派去援俄的部队，疑似是北韩最强的暴风军团。暴風軍団は北朝鮮軍で最も強い部隊です。誰も近寄れません。みんなで一緒に水に入るのは結束力を高めるためです。丸太を担いだまま凍った水に飛び込むんです。私の時は瓦や板を割る訓練もありました。根据日媒采访，曾经是暴风军团的脱北者，受过的训练就像北韩释出的影片一样，必须在寒冬中裸着上身，挣脱铁链，甚至练起铁砂掌，训练非常严苛。